Kevin Durant 初见是西雅图之子的闪耀出道，是超音速队在告别之际留给 NBA 的最后礼物。相见是奥克拉荷马的雷霆冠军，是将蓝色带上冠军舞台的青春风暴。遇见是金州的宇宙战舰，是篮网的过客。再见是凤凰城的太阳利刃。见证过少年追风，追逐过青春呼啸，而 KD 最让人着迷的还是 FIBA 第一人，美国国家队 GOAT 的身份。KD 的 NBA 生涯大致基调定下，个人荣誉和团队成就他都已经不留遗憾。经历了岁月洗礼，死神从未停止收割，依然在为自己的传奇添砖加瓦。KD 是 NBA 历史上最伟大球星之一，但在国际赛场甚至不用加上之一。今天就让我们聊聊 KD 在 FIBA 比赛中到底多么强大，又是因为哪些原因可以让他统治国际赛场。个人数据层面， KD 的国家队生涯场均接近19分、5篮板、3助攻，他是美国队多项纪录的数据保持者，包括美国队时奥运总得分王，包揽单届奥运场均得分历史前三，东京 20.7 分、伦敦 19.5 分、里约 19.4 分，单届奥运总得分王，美国队史三分王，队史罚球数第一，史上唯一一位连续三届奥运得分破百的球员等。巴黎奥运过后， KD 的得分将杀入历史前十，21个奥运胜场有望继续刷新，11次单场20加是美国队的历史之最。不仅如此，截止制作影片的当天， KD 更是已经连续5场得分20加，这位历史级别的攻击手丝毫没有收手的意思。巅峰期的 Jordan、 Kobe、 詹姆斯都入选过国家队，也都曾带队夺冠，但强如这些历史级超巨，他们在奥运赛场的得分产量和效率都没有 KD 这么无解。身高和投射是 KD 无敌的资本，他用实力向外界证明他已是美国队历史头号人物。团队荣誉方面， KD 已经赢尽所有，只要参加国际比赛必夺冠的精神至今未破。 KD 参加的4届大赛均以主力身份夺冠，3届奥运、1届世界杯无一例外。精锐尽出的美国，如果今年在巴黎如愿夺金，不仅会实现奥运五连霸伟业，也将成就 KD 的奥运第四金，让他成为历史首位在团体赛获得4枚金牌的篮球运动员。 KD 左手镰刀，右手火把，这个倔强的男人依然不相信长夜将至，他要让美国队继续屹立在金字塔巅。世界篮球之间的差距不断缩小，美国队再无绝对的碾压姿势，但只要有 KD， 下限就有保证， KD 的存在就是美国夺金的底气。而 KD 首次有机会身披国家队战袍是在2006年，那时候他还是个18岁的稚嫩少年。刚结束高中生涯的 KD 代表美国参加 Nike 篮球峰会，上场22分钟拿下20分、7篮板，帮助美国战胜世界队。 KD 开始了从瘦高少年到国际杀器的蜕变，也拉开了美国死神对抗世界的序幕。07年 KD 进入 NBA 并入选美国队，还参加了在拉斯维加斯举办的训练营。菜鸟刚进联盟就入选集训队，并和 Kobe、 詹姆斯成为队友，这对当时的 KD 来说既幸运又难得。 KD 说，我没打过 NBA 就被推荐进入这样的顶级队伍，能和顶级球员同场竞技是莫大的荣耀，虽然现在的我跟他们还不是一个水平，但我相信我不会拖球队后腿。08年一年级的 KD 无缘入选志在复仇的梦八，但他进入了美国队的陪练阵容。09年 KD 参加了美国组织的迷你训练营，而在2010年做惯配角的 KD 终于迎来代表美国的首次大赛之旅。2010年世界杯，美国队的阵容除了 KD 以外，还有 Rose、 威少、 Curry 这样的潜力新星，也有 Billups、 Autumn 这样的老将。21岁的 KD 刚刚拿下首个 NBA 得分王，被认为是美国队战力最强的存在。但彼时的 KD 还不是一个完美领袖，他很低调，还没学会如何在国家队发声。一个有趣的小插曲， KD 在机场甚至会被工作人员误认是 Chris Bosh。但事实证明，低调出征首次大赛的 KD 对得起外界对他的高调期待。 KD 在9场比赛场均 22.8 分、 6.1 篮板、 1.8 助攻、 1.4 超截，命中率高达 55.6%， 带领球队9战全胜，强势夺冠。首届国际大赛 KD 锋芒尽显，单届赛事205分，场均 22.8 分，出手133次，命中74次，全部创造了美国队单届世界杯新高。Kevin Durant 毫无悬念当选世界杯 MVP， 并入选官方评选的最佳阵容。而得分第二和第三的 Billups 与威少两人加起来得到170分，可见当时年轻的 KD 得分能力有多强。
除了小组赛对巴西两分险胜，美国队在其余场次无差别获胜。就是这支被当时舆论认为名气不大、缺少大牌领袖的美国队实现了碾压夺冠，这是他们时隔16年的又一个世界冠军，而扛起球队的是年纪轻轻的 Kevin Durant。 后卫的运球技巧和跑动速度、超长的投射能力让世界见识到 KD 的威力。他出生牛犊不怕虎，无惧与老江湖对抗，三年级的 KD 每次出手都充满自信，每次得分都像死神镰刀在挥舞。半决赛 KD 面对立陶宛打出世界杯最强一战，单节17分，全场25中16，爆砍38分、9篮板、2助攻，他以一己之力将美国队带进决赛。38分是美国队在世界杯中单场个人得分新高， Melo 曾经的35分成为历史， KD 也顺便打破 Scola 的单场37分记录。决赛面对东道主土耳其， KD 死神降临，化身消音器，在对手的主场17中时狂砍28分、5篮板，包括7记3分， KD 完全统治赛场。美国队最终大胜17分夺冠， KD 也在土耳其球迷的惊叹中收获 MVP。 首秀即巅峰，这位国际赛场新人王在未来很长时间里势必坐稳国家队核心之位。虽然首次国际大赛就降维打击，但之后的几届世界杯 KD 都没再参加。2014年 KD 参加了集训，最终选择退出，虽没能欣赏到历史得分手在世界舞台的更多表演，固然遗憾，但国际赛的另一赛道奥运会才是 KD 真正的封神之地。2012年首次参加冠军赛的 KD 遗憾输给了三巨头的热火，仅一个多月后 KD 和 LeBron 先后到美国队报道，对 LeBron 来说这是实现同年 MVP 加 Final MVP 加奥运冠军的绝佳机会，对 KD 来说奥运更像是一次疗伤之旅，只有继续打球才能暂时忘却总决赛失利的不甘。 KD 的首次奥运之旅在伦敦，身边有 Harden、 威少，也有 LeBron、 Kobe 和 Melo。 已经成长为超级得分机器的 KD 在美国队的定位非常明确，尽情挥舞死神之镰，发挥得分爆发力和终结能力，扮演刺客和火枪手。美国在决赛力克老对手西班牙， KD 进攻爆表，贡献30分、9篮板，帮助美国队八战全胜，成功卫冕，场均净胜对手 32.1 分，仅次于梦一的 43.8 分。 KD 的首次奥运之旅，场均 19.5 分、 5.8 篮板、 2.6 助攻、 1.6 超截，并一举创下多项队史纪录，场均 19.5 分排在单届奥运的场均得分榜历史第二，总得分156是单届奥运得分最多，71颗三分也是该届奥运最高三分命中数。 Kevin Durant 毫无悬念入选奥运最佳阵容，并逐渐成为美国队最锋利的矛。阵中有 LeBron 和 Kobe， 意味着球队不缺领袖和核心， KD 在他们身边打球也展示出无敌的适配性。当时 KD 的影响力和地位都不如 LeBron 和 Kobe， 但场上的发挥和重要性丝毫不逊色。后来 KD 本人回忆，最难忘的国家队记忆，他果断选择了伦敦奥运的第一枚金牌。到了16年里约奥运， KD 身边没有了老大哥们，这是他首次以国家队头牌身份带队出征。KD 身边的老队友只剩下 Melo， 像 Irvin、 Butler、 K-Town 等人都是首次打奥运，而此时已经四届得分王加 MVP 在手，处于生涯巅峰的 KD 化身美国队长，正式扛起国家大旗。场均 19.4 分、 5 篮板、 3.5 助攻，和12年几乎没差别，场均得分比第二名的 Melo 多了 7.1 分， KD 不负众望成为球队核心。四分之一决赛 KD 7记3分，轰下27分，淘汰阿根廷，决赛斩获30分加 MVP， 击败塞尔维亚夺冠。本届奥运会战罢， KD 成为美国历史第二位奥运总得分突破300分的球员。看惯 KD 砍瓜切菜的得分秀，里约奥运他还给我们展示了关键时刻的顶级抗压能力，以及他作为球队领袖的战术价值。 KD 技术全面，投篮精准，打出了无可争议的统治力，奠定了在奥运赛场不可代替的传奇地位。当年 NBA 赛场失意的 KD 在熟悉的国际赛场找回场子，并继续提升着自己的各项奥运纪录。如果说前两枚奥运金牌 KD 身边都还有可靠帮手，那2021年的东京 KD 则是完美诠释了孤胆英雄式的演出。这一年 KD 甚至有机会担任美国队的开幕式旗手，可见地位不一般。而东京奥运美国阵容的星位被外界批评严重不足，麦基、 Middleton、 Jeremy Grant 等成为了 KD 的新队友。毫不夸张地说，没有 KD 的话，这支美国队想要争冠难度极大。首战他们就败给法国，甚至让人怀疑美国的统治力不在，
外界也极其不看好他们的卫冕前景。就是在这样的压力下，还是那个男人站了出来。Kevin Durant 在逆风之下打出场均 20.7 分、5.3 篮板、3.7 助攻，刷新了自己保持的队史单届奥运场均得分纪录。经历了两场慢热后，死神终于归位。小组赛最后一场对阵捷克， KD 11中8，砍下23分、8篮板、6助攻，并加冕队史得分王。后续的淘汰赛，美国对上西班牙， KD 在31分钟内贡献29分，带队逆转十佳分差，惊险晋级。半决赛面对澳大利亚，又落后15分，还是 KD 单击救主，掏空武器库。他全场砍下23分、9篮板、2助攻、2超截、1火锅，带领球队晋级金牌战。决赛再遇法国， KD 单场29分，带队险胜，成功复仇，再次收获 MVP 的同时，也拿到个人奥运的第三块金牌。三届奥运决赛总共得到89分，一战封神后，外界将他誉为美国救世主。在东京也是美国难度最大的一次奥运夺冠，也让我们见识到 KD 的可怕。三届奥运会，三届金牌，无数难以逾越的个人记录，太多值得回味的经典时刻。帮手越来越少， KD 却越来越强，领袖气质越来越明显。在2024年的巴黎， KD 将迎来久违的历史级队友 LeBron 和 Curry， 以及众多 NBA 最佳阵容队友，他们力争为美国队实现奥运五连霸。如果大家看了本届奥运美国首战和塞尔维亚的比赛，或许就知道为什么 KD 是美国和国际赛场的 GOAT， 为什么美国队明知 KD 有伤也要把他带上，并无条件等他康复。这是 KD 第四届奥运之旅，创纪录的第四金近在眼前，强如 LeBron 在美国队也要避其锋芒，35岁的 KD 依然是球队最依赖的得分手。从伦敦到巴黎，从新人到核心，这段路是一部未完待续的电影。岁月悠悠，篮球之心依旧炽热。 KD 国家队的成功不仅体现在个人数据和团队荣誉的积累，更关乎影响力与火炬传承。死神的审判降临在国际大赛中， KD 留下的经典瞬间也会成为后辈所追逐的灯塔。有球员在 NBA 赛场如鱼得水，在国际赛场却水土不服，并非因为他们换了场地水平下滑，而是 FIBA 和 NBA 有着场地和规则的不同，并非所有球员都能完美适应。 NBA 的场地尺寸要大于国际标准，这有利于 NBA 球员充分利用球场空间和宽度，发挥身高和体型优势。 FIBA 的空间更小，传球要更精准。此外，篮筐高度、三分线范围、地板材质和场地标记等都有明显区别。规则上， FIBA 规定每节十分钟，五犯离场和没有防守三秒等，容错率更小，内线更难打。很多 NBA 球员转战国际赛场都要适应一段时间，但偏偏这样的不同对 KD 来说不是不利，反而是降低难度。首先，比赛时间缩短反而有利于 KD 合理调配体力，适时发力。本就是中距离杀手的他，在 FIBA 独有的篮球格局下得心应手，三分线悄然缩短，投射更轻松。对手重点保护禁区， KD 无需频繁冲击篮下，能真正做到无死角投射。他可以随时在三分线开炮，也能游刃有余地游走在中远距离。 KD 的独门绝技堪比开挂，你无法猜测死神镰刀会在哪边挥来。 KD 还有身高臂展优势，打谁都像是错位，极大打击对手信心。打外线球员，他可以无视一切迎面干拔，面对内线， KD 有后卫般的脚步和不讲理变向，可突可投可传，威慑力拉满。而空间缩小对 KD 也是好事，他不需要眼花缭乱的控运，无解和高效的投篮就足以独步天下，真正诠释了简单就是终极美。 KD 的出手简单粗暴，他本就是得分能力稳定且高效的球星，在国际赛场这种优势只会被无限放大。这里没有 NBA 那么多优秀的单防者和顶级的团队防守， KD 面临的防守强度势必不如 NBA， 更不用说他还有丰富的大赛经验，这些都是 KD 征服国际赛场的原因。KD 就像万能钥匙，他的风格决定了他可以完美适配任何球队，无论是有球无球都能给予球队巨大加成，给防守人窒息的压迫感。关键时刻有稳定的单打硬解能力，遇事不决把球交给 KD 就对了，因为有 KD 真的可以为所欲为。作为美国队史最佳得分手， KD 十几年的国家队生涯打过太多传世名局，多少经典可以重来，那些旷世杰作永远值得回味。等到荣誉满身的那天，山河星月都做贺礼，披星戴月走过的路终将会繁花遍地。 FIBA 赛场的 GOAT 已准备好行囊，吹响奥运第四金的冲锋号。
万般回首化作尘埃，唯有热爱不改。致国际赛场永远的神，那个世界第一的 Kevin Durant。